乱港急先锋老胡刚踩完缝纫机出来，就满心欢喜的揣着宾欧护照飞去伦敦，想当人上人。结果呢，护照没收，当场关押，限期遣返。大家好，我是小兰，今天给大家讲个好玩的事啊。那这几天，英国的《泰晤士报》曝光了一桩超级大闹剧。这个事儿的主角是谁呢？就是当年在香港那边上蹿下跳，所谓的急先锋胡志伟。这个家伙啊，绝对是乱港圈子里戏精中的战斗机。那因为当年搞什么非法初选，最后被司法机关依法一网打尽，在香港吃住监狱里啊，这老小子啊，老老实实踩了整整4年0.5个月的缝纫机。那时间一晃，到了今年的6月30号这一天啊，老胡终于刑满释放了，从小黑屋里走出去了。你想啊，这普通人坐牢出来，第一时间会干嘛呢？那肯定是痛改前非啊，洗心革面，找个没人认识的地方，老老实实的度过余生，对不对？但老胡不一样啊，人家那个脑回路异于常人。他站在赤柱监狱的大门口啊，呼吸着自由的空气，心里面那个算盘已经是打得噼里啪啦响了。他想啊，我在香港可是坐过大牢的呀，这叫什么啊？这叫反华光荣榜上的头筹啊！这绝对是我去西方主子那里邀功请赏了一份绝世投名状。那于是乎呢，老胡出狱才没几天，就从家里面最隐蔽的箱底掏出一本他早就偷偷藏好的英国宾欧护照，连夜订了一张直飞英国伦敦的机票。我估计啊，他坐在飞机里一边喝着汽水一边在那美滋滋的幻想，等会儿这个飞机一落地，伦敦机场那必定是锣鼓喧天，红旗招展呀！英国内政大臣哪怕没有亲自来接，起码也得派个高级特派员捧着一束鲜花站在出关口吧。甚至连 BBC 的镜头都给我架好了，我只要拿着行李一露面，对准镜头掉2滴眼泪，再大喊一句我终于呼吸到了自由的空气了，那不仅能顺理成章的拿到一纸政治庇护，说不定英国还能在伦敦给我安排一套独栋别墅，每个月呢再给我发点英雄津贴。从今往后我在海外的反华圈子里就是当之无愧的头把交椅了。哎呦喂，想到高兴的地方，估计这哥们儿在飞机上都能乐出声来。结果呢，现实这一巴掌抽得比雷霆还要猛。飞机终于在伦敦落地了，胡志伟穿着一身自以为体面的西装，昂首挺胸的走到了英国海关的柜台前。结果接待他的既没有内务大臣，也没有鲜花和 BBC 的镜头，只有几个面无表情的英国边境管理局的执法人员。英国人员看了他一眼，又调出了电脑里的档案，突然呼啦一下过来几个人，当场就把咱们这位反港豪杰给团团围住了，一把扣留了。胡志伟估计当时整个人都僵在原地了，那心里面肯定是一顿狂吼啊！你们搞错没有？是我是老胡啊！我在香港帮你们干活，坐了4年大牢那个老胡呀！你们怎么不按剧本出牌呢？回答他的只有英国边境警察冷冰冰的几句硬话。大白话其实就是：第一，你拿的这本破宾欧护照，在咱们大英帝国眼里它现在就是废纸一张，当场没收。这第二呢，别想在伦敦的大街上溜达了，现在立刻把你押送进机场的非法入境者扣留室。还有第三给你限期7天，从哪儿来的老老实实的给我打包回哪儿去，即刻遣返香港。好家伙你们听着这个剧情电影都不敢这么拍一个自以为为英国坐过牢的大功臣满心欢喜的去投奔自由，结果呢连家门都没让他进，直接当成3无盲流给塞进了机场小黑屋，然后像扔垃圾一样要在7天之内原路一脚踢回香港。这种把脸伸过去让人疯狂践踏的戏剧张力，简直比相声还要搞笑咱们再往深了扒一扒这个家伙怎么就落到了今天这个下场呢？那就得说说他当年进去之前耍的那一套自作聪明的小把戏了。2021年的前后当时胡志伟呢被香港警方拘捕等待法院开庭。为了能申请保释在外面快活法官在法庭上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给他定下一条铁律：想保释可以必须交出你名下所有的旅行证件，绝对不允许潜逃。那胡志伟当时呢在法庭上那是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的拍着胸脯向法官保证：青天大老爷，我交，我全交，我连特区护照带身份证全都给你放桌上，我绝对是遵纪守法的良民。
结果呢，这个家伙简直就是个天生的演员啊！当面一套，背后又一套。他背地里居然搞了个暗度陈仓，把一本早就办好的英国宾欧护照像宝贝一样死死地扣留了下来，偷偷地藏在家里。结果后来呢，纸包不住火呀！警方在抽查的时候，直接把这本藏着的护照给搜出来了。香港法官知道后啊，那气的是当场发怒啊！你这个人啊，毫无诚信啊！你对法官公然撒谎，当场撤销保释，命令法警戴上手铐，立刻送进监狱关押。那当时全港的民众和媒体啊，都在疯狂的嘲笑这哥们儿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智商欠费到家了。哎，可是问题来了啊！你们想一想，胡志伟宁可得罪法官被丢进监狱，为什么也非要拼了老命的把这本宾欧护照给藏起来啊？这就是这帮高等华人那种刻在骨子里的极其鸡贼的投机心态啊！哎，在他们那个底层逻辑里啊，世界上永远有后路可以选，他心里早就打好算盘了。坐牢不用怕，我就是为西方的民主自由坐的牢。只要这本宾欧护照在我的手上，这可是我主子赐予我的复活甲和免死金牌啊！等这个刑期满了，我掏出这本护照，买张机票直接飞英国，利用英国那个5+1的宾欧入籍计划，我落地就能申请难民庇护，直接完成洗白。到了英国啊，我就是英雄，剩下的半辈子依然可以吃香的喝辣的。你看啊，他们这帮人啊，永远想着两头吃，在香港把社会搞乱了，拍拍屁股想去主子家里面享清福。可惜哦，胡大爷这一辈子最大的失误就是他太高估他在杨大人眼里的分量了，同时也太低估了资本主义铁拳的无情和狠辣。人家看你就是一个没有合法签注、有坐牢前科、企图来英国蹭吃蹭喝的麻烦制造者。你不仅带不来1分钱的资产，还能让税收养你这种老帮菜，想多了吧？其实这个事儿震动最大的根本不是咱们这些吃瓜群众啊，而是过去这2-3年里听信了英国人忽悠，卖房卖车，拖家带口移民去英国的那帮宾欧返港小将们。那为什么这么说呀？你们如果平时关注那帮移英港人的社交网络啊，就会发现他们天天在那儿自我催眠。虽然他们在英国活得很惨，但他们总拿一种精神胜利法来安慰自己。哎呀，我们这些普通人过去在英国只能洗盘子，是因为我们不懂政治，我们没有贡献。但是等哪天像胡大爷这样的功臣过来了，英国一定会极尽礼遇。只要大佬能过上人上人的生活，就证明我们的信仰没有错。宾欧护照就是通往自由天国的绝对通关文书。结果现在呢，这帮小弟们搬着小板凳伸长了脖子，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心中寄予厚望的胡大佬刚刚探出了半个身子去给他们踩路，就被英国人一个巴掌给呼进了机场小黑屋里。这一下整个移英反华圈子彻底崩溃了，心态全崩了。他们在私密群组里估计全都炸了锅了。连老胡这种在英国挂了号的龙头老大人家都不认，那护照当场都没收了，直接遣返。那我们这些小虾米在这英国眼里算个什么东西啊？事实呢也确实如此，这些年听信了英国人的忽悠卖掉了香港的房子搬去英国的人，现在的境遇简直是用惨绝人寰来形容。那很多原本在香港当白领当医生当教师的高薪人才到了英国，因为这个身份不被承认，只能去菜市场搬砖，去餐馆洗盘子，去外卖平台跑腿儿。那英国现在的通货膨胀高的是吓人呀，能源价格翻倍，治安是一塌糊涂，当地人自己都天天走上街头抗议。更讽刺的是当地英国人根本就看不起这帮跑过来的人，觉得他们就是来抢工作抢医疗资源的，在当地社会他们就是彻头彻尾的3等公民那胡某这次落地背靠，就像一记响亮的耳光，狠狠地砸在每个移英分子的脸上。大佬尚且如此，小弟情何以堪他们梦寐以求的英国避风港，原来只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这件事戳破的第2层牛皮，就是英国政府那张虚伪到了极点的嘴脸。咱们来看看英国人的套路那才叫真正的过河拆桥，卸磨杀驴。那当初中英两国早在备忘录里写的是清清楚楚BNO 护照只是一种旅行证件，不赋予在英国的居留权。结果前几年英国为了打香港牌，为了恶心中国，单方面撕毁承诺，搞出了所谓的5+1入籍噱头。他们为什么要搞这个呀？真以为英国人发善心？你别天真了当时英国脱欧之后经济一团糟缺钱，缺廉价劳动力，
他们抛出 BNO 就是为了吸引几万有财富的港人带钱过去消费，去当英国经济的泄压阀和提款机。在英国人眼里这些乱港分子只有两种价值。在香港捣乱的时候，他们是政治筹码，用来在外交上跟中国叫板；把钱带来英国的时候，他们是提款机，用来补贴英国亏空的财政。可一旦这个人失去了势，连香港都待不下去了，变成了一个彻头彻尾的政治废料和无业游民，你对英国还有什么利用价值呢？那现在《泰晤士报》报道出来之后，英国内政部出来回应，那说话是支支吾吾，软弱无力，只说什么属于入境文件行政程序问题，由边境管理局处理。看懂了吗？这就是英国人的嘴脸，嘴上喊着支持，真到了要掏真金白银给庇护给福利的时候，立刻是翻脸不认人直接用行政程序有问题给你扫地出门。那中国呢有一句老话叫天道好轮回，苍天饶过谁。自打这个香港国安法实施以来香港由乱到治，由治及兴的大局早已经是无可撼动了。45个捣乱分子在法庭上领刑落网。那对于这些吃里扒外破坏家园的人来说坐牢是你该得的罪有应得，指望投靠外部势力翻盘，外部势力只会把你当成垃圾一样打包遣返。祖国不认 BNO， 英国不认你的功劳，两头不靠，里外不是人，这才是所有乱港分子注定的真实下场。